历朝历代有着形形色色的龙纹瓷器，而宣德时期的龙纹可以称得上雄伟霸气。宣德龙身材魁梧，直爪粗壮有力，昂首挺胸，唇齿紧闭，双目圆瞪，阔步扬威，洒脱飘逸。水造的青花黄釉铁甲威龙系列，龙身布满铁锈斑，像穿了铠甲一样坚硬有力。龙的眼神怒目斜视，威严中带着一丝霸气。黄色自古以来是皇家专用色，而黄釉瓷器更是宫廷用瓷，绝不允许民间使用。龙纹以外的部分，水造采用了娇嫩的黄釉，涂抹在杯壁上的黄釉清透自然，娇嫩明媚，炙热的黄色跟冷艳的蓝色形成鲜明的对比。此外，水造还用纯金在黄釉上勾勒出层层波涛翻滚着的海水纹，于海水纹的末端用丝白去描绘青花，青花铁甲威龙浮游于海水间，奔腾在浪花上，黄釉的热情，描金的贵气，龙纹的霸道，以及丝白的调皮。我们在一个器物上所感受到的工艺以及情绪的表达，既有成古的传承，又有创新的表述，掌握多种工艺，又能恰到好处地把它表达出来，这就是水造。喝茶赏气，既为悦己，又为出圈。真正上手把玩过这套水造青花铁甲威龙系列的朋友，没有一个不被它的贵气以及霸气所折服。如果你需要一个迅速吸引他人眼球且出圈的茶器，那么这款黄釉铁甲威龙系列一定是你的不二之选。